日本政府对来自多国政府、国际组织、环保团体和各国民众的抗议呼声装聋作哑，置若罔闻，气味正面回应国际社会的严重关切。日本把核污染水一拍了之，将危及全球海洋生态环境安全，危及各国人民生命健康。 日本有关决定不透明、不担当、不负责。日方得到的只是一己私利，留给国际社会和子孙后代的将是无穷后患。日本政府应正视自身责任，与利益攸关方和国际机构协商一致之前，不得擅自向海洋排放核污染水。